这个简报把它录影起来的话，事实上有很多种方式。好，那么这里面呢，我自己比较常用的，我自己比较常用的其实是，就是您现在看到这个 Web ES， 那它本身其实也不算完全免费软体啦。好，它事实上是一套那个视讯会议里面的一个小工具，可是你在网络上是可以抓到它，它播放跟录影是同一个，哈。那当然，外面您比较常看到的，还有另外像 Camtasia Studio 啦，还有像 PowerCam 啦、啊、哈。刚刚老师有一个老师他也买，好 PowerCam， 或者像去年的一个串流大师，之类的。那他们，你说哪一种好？不一定，看老师用的习惯。以我自己来讲的话，我用的这个 Web ES， 它最大的好处是录影下的档案很小。以我们早上录的情形，给老师稍微参考一下。你看我们早上这样讲了大概2个小时左右，好，我把它稍微类型稍微更改一下，好，您看一下在这边，我们早上总共讲了，从这里大概讲了9段。那档案多大呢？您看齁，每一个大概都是十几 mega， 有没有？最多到20 mega。其实因为我萤幕解析度设比较大，1330，好，比较大一点。那么如果您是10247，我把档案再更小。那每一段里面大部分都是十几到二十，大概十几分钟左右。所以如果说您曾经用过别的录影软体，你就会发现说，如果您是这样录下来，可能光录大概十几分钟就几百 mega， 那个档案就大很多。所以我觉得我喜欢用它，原因是因为档案小，我们在分享的时候也相对比较方便。但是它有个缺点，就是说你今天它录下来是专属的格式，你看它不是 RF， 所以如果你要播放的时候呢，有两种方法，一个就是用它本身的播放程式，因为录跟播是同一个。好，这是第一个。那如果说你不要也没关系，像我中午在做的事情，电脑在做的事情，就是帮我把它转换成一般的影片，有没有？这个是 WMV 的，对不对？可是你会发现说，转出来之后档案就大小就不一样哦。你看，同样是第一段，本来我原始档案录下来就是17 mega， 可是转成这个之后有没有变60 mega？ 档案就会大很多。好，所以我通常还是把这个原始档案暂时先保留下来，转档没关系，我可以再转。那么在给各位老师的这个资料里面呢，我有把这个程式都给大家，因为它本身也可以变成不用安装的，所以您在这个简报技巧类里面，你会发现有一个资料夹叫做 Web ES 萤幕录影相关软体，怎么样？好，您进去之后看到那里面我有放三个，这里面呢，这三个我们给各位稍微看一下哈，这里有三个呢。一个就是我们录跟播的，就是第二个。那如果你要转档的，我后来都是用第一次转档，所以我大部分都是用下面这个做转档。那你用上面这个也可以做转档，甚至它可以类似像我一般剪接软体一样。就是说，您录的时候发现某一段不对，可以再去剪。但是说真的，我大部分都懒得剪，因为重讲一次比较快。好，所以可能就比较这个后来就比较少用了，大部分就是用这个录完可以播，然后我就是批次的方式来帮它转换成 WMV， 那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所以我想老师您可以试看看这个打开里面呢，这个播跟录是同一个哈。您可以进来之后呢，你会发现有一个档案叫做 AdOser 在上面一点，好，这个有没有看到？这个就是它的执行档，播跟录都是同一个，那如果说我的影片 WRF 没有转档的话，那给同学或者给老师们回去怎么办？您只要这个软体这个档案执行过一次，它就认得。也就是说，您没有执行之前，您的那个录影的档案呢，您看起来就是不认识的格式，可是您执行过之后呢，它的图示就会变成你现在看到这种小图，那你直接点两下就可以播放。那您大概了解了齁。至于说怎么录，
有兴趣的老师，我们再看看吧，好吧？好，可能不见得每个老师都要录嘛，只是我觉得有录的话，我自己还蛮方便的啦。好，那这个是跟老师稍微分享一下，说，如果说你想要就是把过程录下，因为这个录影不只是简报里面，我们包括简报，整个电脑的操作都可以录。好，包括你播放影片，也大致上都还录得起来。好，当然它不是最好的。如果以刚刚的这个软体来讲，哪一个录起来效果最好？是下面这个。但是这是付费软体，也有很多学校采用。好，或者您看到很多书啊，现在书很多不是有录那个教学影片吗？很多现在也是用这一套录。好，它的优点是说它录下品质很好。可是缺点是它档案是很大，所以还是要经过转档的动作。你不经过转档，档案太大，我们要分享就很困难。好，所以这个各有优缺。那我们用的这一套呢，就是它的最大好处就是档案小。好，档案小。好，好。